大哥，你好，你好，我是从河北过来的，是吧？啥子问题？这个车从60码到80码的时候，它有滋滋滋的声响，倍儿像皮带那个。嘘，两种可能性哈：一，刹车片磨没了；二，你四驱传动系统有问题。停，一直在响。在这上架子上一转就能转出来。好，转一下。好，这个轴承完了，好放下来吧。这个吊杠轴承不行了，兄弟啊，上头中间有个吊杠轴承，这个轴承不行了。